笨，回来。你认真点啊。黄昏时刻，我还想与你谈唱。哼一哼，我们的美梦。想说其实你很好，你自己却不知道。真心的对我好，不要求回报。爱一个人，希望他过更好。打从心里暖暖的，你比自己更重要。眼前这个不明生物呢，就是我妹妹。今天我妹夫回来，她非要打扮成这样，说给她个惊喜。怎么穿这样那么慢？等她着不着急啊？是不是傻了？爱情中的难度。哎，人来了，逗你玩呢。Oh, 你是你的人，不得不承认，无可取代的认真。Oh, 我是你的人，用最简单的眼神，也勾住我心里的魂。那可不咋的。我太难了。老弟，最近我压力很大。惊雷，爱相互分担，长路漫漫，磕磕磕磕绊绊，过着分离。惊雷，这通天修为天塌地陷金锤。惊雷，这通天修为。惊雷，这通天修为天塌地陷。Two one go， 哦，你是你的人，不得不承认。谁啊？我是她男朋友。不是，你是她什么？男朋友。你俩什么时候好的呀？跟你没关系吧，大哥？打听一下都不行吗？就问一下。别废话，他人能让接电话？不是，你都喜欢的什么呀？啊？跟你有关系吗？OK， 别激动啊。要不我自我介绍一下啊。别激动，你确定不要我说吗？你不说我爸了啊。喂，此时已莺飞草长，爱的人正在路上。